Hello， 大家好，我是空姐爱气头。我是静静。好啦，今天呢又要来开箱一个家电。我们家其实呢已经拥有两台空气清净机喽，但是呢我们迎接来这个第三台。在 YouTube 上面呢已经有非常多的 YouTuber 已经有介绍过，看起来真的很厉害。那今天就陪我们一起来把它开箱吧。好，这是什么？这个呢是空气清净机哦，它是 Poema One， 对，好棒。这台就是 Poema One 啦。打开你以后呢，这边有一本它的说明书，然后除了机身本身之外，还有上面这一个。里面这个呢就是它的收集集。这个 Poema One 它最大最大的特点就是不用换滤网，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最棒的一个优点。那我们等一下来看它到底为什么可以不用换滤网呢。好啦，开箱完成。那我刚刚呢也下载了 Poema APP， 它可以在手机上做一个智能家居的一个使用。那我想先来聊谁需要空气清净机呢？尤其是呢当了家庭主妇之后呢，才知道哇塞，原来家里呢有超多的电器都需要购买。如果你家呢是有人抽烟，会吸到二手烟啦，或者是呢你有养猫猫狗狗，或者是呢你家里有过敏儿，像我们家四个人里面呢就有两个人是鼻子过敏，所以呢清净的空气呢对我们容易鼻子过敏的人来说呢真的是非常的重要。我就会想说我们要客厅放一台，然后呢两个房间呢也要各放一台空气清净机在房间里面，或者是呢你家的窗户常常打开都很容易吸到外面大马路的脏空气啦，甚至是有邻居他在一楼抽烟，那个烟味我甚至在家里都可以闻到，然后呢我们的空气清净机呢都可以把这种烟味啊外来的脏空气的味道呢做一个消除。所以呢你说空气清净机是不是真的很重要。好啦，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它的外形咯。它这一台 Poema One 呢其实还蛮大台的，而且还蛮重的哦，约有10公斤左右。好，那我们先来看它上面呢，这边就有一个很大的风扇，那两边这边呢也会有一个出风口，风还蛮大的。下面这个地方呢就是吸脏空气进去的这个地方，有主要有三个孔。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呢就是最主要的那个集成盒啦。这一台呢真的是跟我其他的空气清净机很不一样，一般来说都是使用 HEPA 的滤网。那 HEPA 滤网它其实过滤脏空气的方式呢其实只是将脏灰尘集中在这个集成在这个滤网上面而已。所以呢有的人就会说啦，空气清净机其实你用久了之后呢它的清净的效果其实是会渐渐下降的。那 Poema One 呢最厉害的呢它就是使用 TPA 的静电集成技术。那这个技术呢它可以透过静电呢吸引到 PM0.01 的微尘，而且呢可以杀死 99.9% 的细菌哦。那它也可以去除甲醛 PM2.5 还有一些细菌跟病毒，所以呢你说是不是很需要。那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它后面这个 TPA 的静电集成技术到底是有哪些东西。脏空气呢一开始会先经过它的第一片的滤网，它这个的话呢是建议两个月可以水洗一次，它就会吸到的是最基本的一些灰尘啦毛发啦，它就会先出街的先集中在这一个滤网里面。那这个第二块呢它是发生级，它跟第三块的收集级呢它们这两块之间呢就是会形成一个离子场，那它通的呢是正电，这块是不可以水洗的哦，只要用菜瓜布就是轻轻的干擦就可以了。这个就是收集级，这个是第三块。首先呢我们先翻过来，然后它有两个卡榫，就把它打开来，它有两块铁片，这个铁片它就可以做水洗了。
这个收集集呢，就是跟刚刚的发生集两块会形成一个离子场，这块呢它是通负电，就可以把有害物质消除。然后呢，我们透过水洗呢，就可以不断的重复利用它哦，超环保的，因为就不需要再购买那些黑帕滤网了。那接下来还有这个，那这个呢是奈米的催化网。它可以呢进一步的分解有害的气体，降低臭氧哦。那这块呢，它只要带它去晒晒太阳就可以了哦。那另外这个胶条呢，它也是可以像这样子直接拆下来去做水洗的动作哦。好啦，就看完它的外观了。那这一台呢，它其实是新加坡的空气清净机的家电品牌哦。好，那它主要呢会吸引我的点，当然就是不用任何的耗材，这一点真的超吸引人的，因为省钱嘛。我每一年啊，就是它最便宜买一年的那个滤网呢，就是一组就要1080元，它贵一点的机型啊，可能都需要到1680、1780之类的。像我家有两台，所以呢，我们每一年都要买滤网来帮它更新更换。其实这些都是耗材，而且啊，滤网它其实就是垃圾，它是不可以回收的。所以呢，现在呢，真的是流行零耗材的空气清净机。而且啊，它是用5平到16平的房间，所以呢，像房间啦、客厅啊，我们客厅应该是8到10平左右，都是可以使用的哦。而且啊，他们真的也很勇敢，就是把他们的机器呢送去公正的机构呢去做检验。通过了德国的 TUV 还有台湾的 SGS 机构的认证呢，它可以99%去除甲圈还有 PM2.5 哦。最厉害的呢，是它送去法国的 Texcel 的机构呢去验证出来说呢，它可以有效抑制新冠病毒，这一点呢是不是真的很厉害？因为毕竟在这个疫情的时代，我们好像似乎都要跟新冠病毒共存了。好啦，那我接下来呢就来使用它，过一阵子呢我会再发一个心得给大家看。经过呢这2-3个礼拜以来试用这一台空气清净机的一个心得就分享给大家哦。现在呢它也还在帮我工作，那我就可以用这个手机的 APP 来检视看我们家的空气状况。那这边的话它会写 PM2.5 呢是来到33，那它上面这边也会有一个显示器，刚刚是从40几开始，它开始整个清净整个客厅的空气之后呢，它就会开始慢慢的往下降。那这边呢就想分享一下使用这一台呢 Poema One 呢，它其实有3种方式可以来使用它哦。如果呢你这一台呢是买给家中的长辈啦，其实呢它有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按一个按钮就可以开启它啦，因为它就会直接自动化的模式。如果你想要自己调整的话呢，就再按一下变成 Level 1，然后 Level 2， Level 3，这个的话它就是舒眠模式，就是睡觉的时候就是这样子的。那好呢，身为现代的年轻人呢，最重要的一定是要懂得怎么使用它的 APP 啦。它有一个很聪明的模式哦，就是呢，如果呢你是 Google 的用户，或者是 iPhone Siri， 或者是 Amazon 的 Alexa 的这个语音指示的用户的话呢，都可以使用哦。像我的话呢，就是要设定 Siri 来指定它。那我们先在这边按下智能，然后一键执行按进去，操作设备按进去，空气净化器按进去，然后选择我们想要怎么样的功能。例如呢，我可以电源开机，然后模式呢，我采用自动。风速这边呢我使用中速，然后呢因为家里有小朋友，所以我会开启这个童锁的模式开启，然后呢这样子再看你需不需要关机倒数，就是你可以设定它是2小时之后自动关机。好，然后就按下一步，下一步这边有一个名称，我们就可以给它取一个名字，好臭。然后呢像这边是上次我已经设定过的，那我刚刚设定新的这个任务呢，在下方这个地方呢它会有一个就是可以添加到 Siri， 所以添加到 Siri 按进去之后呢，这边就会有一个 Hey Siri 好臭，你就可以开启它咯。 Hey Siri 好臭，好的，完成。
这边呢，它就会帮我开启这个空气清净机的功能，所以呢就可以用 Siri 来控制家中的家电哦。那好啦，那第三个开启的方式是什么呢？其实我觉得也是很懒人专用的。这边呢它有一个自动化，那这边呢你只要让它定时每天晚上的9点呢让空气清净机呢自动开启做空气净化的这一个功能，看你想要选择哪一种。最懒最懒的呢，其实就是直接一键给它按到底啦，每天都帮你净化空气。它其实是很省电的，一天的电费下来呢不到2块钱。所以呢我觉得它现在的这个智能家电呢，其实它有提供一些各种的选择，聪明的方式呢让你使用家中的这个电器，我觉得很蛮厉害的。那空气品质的部分呢，我们除了可以看 APP 它上面呢会有显示这个 PM2.5 的数值大概到多少，那其实呢它下面这边也会有一个显示灯，它显示说现在它的空气品质状况是怎么样。我都喜欢让它就是可以用自动化，自动化呢就是它自己去检测说，如果现在的空气呢的品质没那么好， PM2.5 的话偏值偏高的话呢，它就会自动开强一点。那再来呢就是有关噪音的部分啦。因为呢其实像这种就是需要运作的这种的家电呢，通常呢它的声音都会大一点，就是比较会有噪音。但是呢我觉得跟我家中的其他家电比较起来呢，它的噪音其实已经算很小了。它的噪音值也是跟一般我们平常讲话大概就是其实就是40-50几分贝左右而已。而且特别呢是它有一个舒眠模式，它的舒眠模式根本就超级静音的，在房间里面根本几乎就是听不到它的声音。而且它很聪明，很聪明的一点呢是它会自动把它的灯光全部都熄灭掉，那这样子呢就不会影响到在睡梦中在房间里面，像我就是一定需要全部关灯的那种类型的话呢，它就会非常的没有存在感。但是呢当如果像我可能如果凌晨爬起来去上个厕所啦，经过这台空气清净机的时候呢，它其实它的那个指示灯呢又会感应到有人经过，所以就会亮起，就会提醒你说不要踢到我哦。所以呢这个就算是一个它小小的一个还蛮贴心的地方，我觉得这个地方呢还蛮不错的。好，那我就来清洁一下呢这几个礼拜呢帮我们家空气清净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现在里面的灰尘状况。好啦，那就是小小的再提醒大家一下，那就记得可能就是每一两个月你就要把它们拿出来再稍微清洁一下，这样子就可以咯。大家是不是一定也想要知道它到底有什么缺点？它的缺点就是好啦，蛮大蛮重一台的。那因为我没有加购那个轮组的关系，所以必须要用抱的，它真的蛮重的。那就是小提醒，如果你是家中只有一台空气净化机的话呢，就建议帮他加购这个轮组，你就可以在家中搬来搬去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先介绍到这里啦。如果呢你也有使用上的一些新的感想想要跟我分享的话呢，就欢迎留言在下方咯。那记得订阅空气净化系统，我们下次见咯，拜拜。 Hello， 你回来啦宝贝。宝贝，你回来啦！